女孩子一定要多吃丝瓜，这道丝瓜鸡蛋汤简直又好喝。锅里先煎两个蚌蛋备用，丝瓜切成滚刀块，翻炒至断生，倒入煎好的蚌蛋，一定要加热水才使汤汁浓白，扣盖焖煮两三分钟，加一把盐，撒上枸杞葱花，咕噜一下就好了，简单又好喝，一定要试一下哦。